动也很重要，同心力也很重要。对，所以我是仰慕康妮老师来。我的体脂是40几，然后那个医生就说：“啊，你这个是癌。”按那边都放进去有机，按了几百，按了10，还没有80呢。我一个礼拜来台北8天，在座有3个班长，到哪一班都可以。今天这个课程很好，好，那我回去会慢慢的改进。可以从像老师说的一个盐啊，或是一个油去改，慢慢，也许有机会可以转换更多的健康的知识。膳食纤维有太多的误解，莲藕好不好？对不起，莲藕是碳水。山药好不好？不好意思，山药是碳水。还是淀粉。对。国标是变成股票，对，差很多哎。我希望我是股票老师。我想说好东西要跟好朋友分享。